耳朵里像藏了蝉，又像刮风，嗡嗡响到天亮，越熬越重。1400年前，药王孙思邈在《备急千金药方》里直言：肾气通于耳，肾气虚损则耳鸣。唐代永徽年间，关中华园小镇，秋霜渐重，寒意禁锢。镇上住着一名年过40的布商，姓秦，旁人都唤他秦四郎。秦四郎常年奔走行商，赶路熬夜，劳身耗神，平日里饮食作息从无规律。近半载以来，他双耳时常冥想，安静之时尤为清晰，时而如蝉鸣细碎，时而如风声轰鸣。他素来性情隐忍，只当是行路劳累，从未放在心上。久而久之，耳内异响愈发频繁。这一日，秦四郎专程登门拜访镇上坐堂的刘郎中。他坐在木凳之上，眉眼疲惫，神色烦躁，坦言夜里双耳冥想不休，枕席难安，平日里听声也时常发闷，心神极易烦躁。刘郎中为他细细查观，沉吟许久，却迟迟不敢妄下定论。秦四郎耳鸣已久，耳部无红肿疼痛，外在不见异常，气息虚实交杂，难以判定内在缘由。刘郎中不愿随意配伍，怕错用药材，反倒扰乱人身气机。思虑再三，刘郎中对着秦四郎缓缓开口：你这耳中冥想，并非外邪侵扰所致，单凭我眼下学识，难以看透内里本源。近日，药王孙思邈游历至此，暂居城外山中草庐。此人精通脏腑脉络，通晓周身窍籍，我为你引路，不妨前去请教一二。秦四郎心中一喜，第二日清晨便随刘郎中一同去往城外。山间草木凝霜，空气清冷，一间朴素草庐依山而建。孙思邈一身素布长衫，神色淡然，正于案前整理草本。二人缓步入内，寒暄过后，刘郎中率先开口请教：孙公，这位秦先生久受耳内冥想困扰，耳内时常作响，无种痛异状，晚辈查看多日，便不明内在根由，还请先生指点。孙思邈抬眸看向秦四郎，简单问询起居作息，随后缓缓说道：你常年远行奔波，日夜颠倒，劳神耗力。人有五脏，耳为肾之窍，肾气贯连双耳，长久劳倦，肾气暗自耗散，内里亏虚，便难以濡养耳窍。秦四郎听得认真，连忙追问：先生，我耳朵不痛不痒，外表毫无异样，为何冥想久久不散？人之五脏，动静有度。孙思邈指尖轻敲案上草本，语气平和：肾气充盈，耳窍清明，方能辨清五音。若是肾气有损，内里虚空，气机不畅，虚声便会生于耳内，并非外物侵扰，皆是脏腑气机盈亏所致。一旁的刘郎中听得连连点头，顺势请教其中医理区别。晚辈平日多见风热侵体，火气上浮之人，此人和那些人全然不同，晚辈分辨不清，还望先生明示。孙思邈耐心解答：医理直白通透，风热入耳，多半红肿刺痛，属于外来邪气；虚损耳鸣，无痛无肿，声响细碎绵长，属于内气耗散。外感之极，侧重疏散外邪；内虚之人侧重温润固藏，二者机理截然不同，万万不可混淆。刘郎中躬身请教草本搭配思路，孙思邈随手指出案前几味药材，娓娓道来配伍逻辑。此人身形疲乏，肾气耗损，可取甘地黄、山茱萸温润固藏，辅以磁石沉静敛气，收敛上浮虚气，再配少量防风，通透经络，疏通周身志气。几味草本性情相融，温润不燥，是古人记录的一组适配耳窍虚鸣的配伍思路。说罢，他特意郑重叮嘱二人，草本配伍各有归经，药性轻重用量配比，需因人斟酌虚实，寻常百姓不可随意照搬抓取，务必经由医者辨别体质。秦四郎听罢，心中豁然开朗，终于明白自身不适由来。他再三躬身道谢，谨记孙思邈叮嘱，日后收敛作息，不再肆意耗损精神。二人辞别草庐，缓步下山。山间秋风萧瑟，草木静默。多年之后，孙思邈整理行医见闻，将这组针对虚损耳鸣的草本配伍妥善记载。此方被收录于《备急千金药方耳疾篇》中，后世称其磁石散，留存至今，成为古人探究耳窍、认知脏腑关联的经典方例。世间人体本是一个浑然整体，一窍不适，往往不在于局部，而在于内里盈亏。古人记载医理，不为玄妙猎奇，只为提醒世人，
身形珍贵，不可肆意透支，懂得自持收敛，便是最简单的护身之道。